那个想减肥的谁啊？小心这样吃会瘦到没朋友。今天来做连隔壁家5岁小孩都会的电锅料理。蔬菜、冬粉、鱼片叠好，调味一下就放进电锅。这么简单，到底还有谁不会？留言+1，让我看看你有多懒。冬粉要先泡软，记得买纯绿豆冬粉。调酱汁的时候先加半碗水，因为冬粉会吸水。你调的酱汁就决定你这道菜的名字。我用一点昆布酱油，加泰式柠檬辣酱，100%的柠檬原汁加泰式鱼露，还有万丹的辣椒和罗勒。酱汁吃得到新鲜的味道，也节省了料理的时间。冬粉减肥能吃吗？一坨35公克的纯绿豆冬粉，130大卡，碳水含量30公克，大约等于半碗饭而已啊。单纯的冬粉变得不单纯，是因为吸收了酱汁或汤汁，增加太多隐形热量。好了，泰式柠檬辣酱又会团购，最后一天咯。